生宿舍。又饿醒了，今天吃点什么呢？对了，做个可乐鸡翅，切2刀，提前腌制一下，放上葱姜生抽。我抓，小葱备用。鸡翅腌好了，隆重介绍，这是我的新朋友小铁，烤个糖色儿，加入小葱、生抽，倒入可乐，让我们等下喽。开锅了，好香！撒上小葱，哇，完成了！我先替你们尝尝了。自己做的鸡翅果然好好吃啊！这可乐鸡翅香醇浓郁，入口即化。简直太满足了！我也多吃点。如果小美看到，那肯定他们也要喝掉。吃饱啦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凌晨1点的女生宿舍。又饿醒了，今天吃点什么呢？错了，重来。哎呀，不对，臭死了！有声音！哇，谁的大猪蹄掉到我床上了？话说这猪蹄怎么这么眼熟啊？不管了，我要开动了。这猪蹄真是绝了，嚼劲十足，一点都不油腻。吃饱了。我猪猪怎么吃了猪猪啊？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凌晨1点的女生宿舍。又饿醒了。可恶的小美，明明答应和我一起吃夜宵，结果又跟学长去。猪猪，我回来啦，这是给你带的板子肉。板子肉，作为地道的老血男，我最爱吃的还是这口。话不多说，开吃。先吃个面筋吧，嚼劲十足。再来一个烤肠。酥鸡，这可是本猪做的心头好，每一口都能尝到肉汤的香味。这家板子肉弹嫩十足，这种肥瘦相间的肉最好了，色泽嘛就更不用说了。谁也不你是我2不查，不愧是济南的夜宵之王板子肉。再传授你们一个独门秘籍：肥肉拌饭，这肉一胖就碎，入口即化，相信我一定要试试。吃饱了，小美，都是我错怪你啦，对我可真好。2粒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凌晨2点的女生宿舍。又饿醒了。猪猪，我这儿有好东西。什么呀？你敢吃吗？这么大的猪肚，我该怎么吃呢？没有什么是一桶酸辣粉解决不了的。把粉整个塞进去，再放上料包。我好像已经闻到香味了。倒上100度的热水。好香啊！开吃。这酸辣粉搭上猪肚，简直是灵魂搭配。酸辣粉当然是要喝汤了。这猪肚可不能浪费，放上我的秘制蒜蓉辣酱，用手把酱涂匀。还差点什么？当然是小葱了，开吃。大力出奇迹！这猪肚配上蒜蓉辣酱真的是绝了！吃饱了，你们呢？嘿嘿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凌晨1点的女生宿舍。又醒了。今天来个大家常，还好小美睡了，赶快拿去煮一下。小米把炸成煮好了，让我数数看。猪猪，你在吃什么？小美，就这2根了。替你尝尝，看我带了什么？你秘制的辣椒油。好了，这根小的就给你了。这还差不多。开吃。这大肠筋道爽口，就是有点咬不动啊。小美，爱吃什么就尝尝。谁告诉你我只带了1种酱？笨蛋，那快让我尝尝吧。吃肉不吃蒜，这顿就白干。我去好好睡觉了。小美，给你说个秘密，学弟他你这蒜味太上头了，快用壮姿同款美舒适牙膏吧。壮姿超级少女风，清新枸杞，美白牙齿，一共4种果味，味道也超级好闻。那我可就不客气了。早晚刷牙，向猪猪学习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